是一位关中农民的儿子。19岁发动两当兵变，21岁当选陕甘边区苏维埃政府主席，32岁任中共中央西北局书记。毛泽东评价，党的利益在第一位。他是一位坚定的改革者，主政南越，倡建特区，一马当先。邓小平鼓励，杀出一条血路。历史铭记着他的名字，习仲勋。1981年3月，中共中央决定，习仲勋参加中央书记处工作。在3个月后召开的中共11届六中全会上，习仲勋被增选为中央书记处书记，负责中央书记处的日常工作，并分管组织、干部、人事和统战、工会、共青团、妇联等工作。1982年9月，习仲勋在中共12届一中全会上当选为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书记处书记。在勤政殿长达6年多的岁月里，习仲勋参与了党和国家一系列重大决策的研究制定，处理了许多重大和复杂疑难问题，在拨乱反正，推动组织、干部、人事制度改革，实现干部的新老交替，精简机构，加强领导班子建设等方面倾注了大量心血。中南海勤政殿，这个朴实无华的青砖院落，从新中国成立之初，就是党和国家领导人办公议政、进行国务活动的重要场所。中共11届五中全会决定恢复设立中央书记处，作为中央政治局和他的常务委员会领导下的经常工作机构。这是中共中央的重要决定。中共12届一中全会选举产生了新一届中央书记处，负责处理中央日常工作。胡耀邦总书记代表新产生的中央书记处发表了重要讲话。勤政殿就是中共中央书记处办公开会的地点。13大之后，选举产生了新的中央领导机构，实现了新老交替，调整了中央书记处的职能，勤政殿又成为中央政治局常委会开会办公的地点。仲勋同志一生坎坷，为人正直，待人宽厚，敢于直言，光明磊落。他在中央，在新老干部中间深受大家的尊重。记得我调到中办工作不久，仲勋同志就找我谈话。他待人亲切、和蔼、朴实，我一点不感到拘束。他对我说：“
党的十一届三中全会以来的路线、方针、政策来之不易。我们花了巨大的代价，要倍加珍惜，坚持不动摇。后来，他又多次找我谈心，给我谈历史的经验教训。他忧党、忧国，但从不多谈自己曾经蒙受的冤屈和遭受的迫害。仲勋同志在中央工作的七年间，我国改革开放不断深化，经济迅速发展，人民生活显著提高，同时也出现了许多新情况、新问题，社会矛盾在增多。在新形势下，仲勋同志认真贯彻党中央和小平同志一系列重要指示，全力支持耀邦同志的工作，在许多重大决策上发挥了重要作用。习仲勋重返中央工作不久，就承担了一项重要的外事工作。1981年5月中旬，习仲勋率领全国人大代表团赴瑞典、挪威、芬兰、丹麦访问，这是他第一次以全国人大副委员长的身份率团出访，也是中国在与北欧四国建交以来派出的第一个高规格的代表团。无论是对北欧四国，还是对于刚刚开启国门的中国来说，这次访问都有不同寻常的意义。在这次访问中，习仲勋同志利用各种场合宣传我国的改革开放政策和中国发展的大好形势，每到一处，习仲勋同志都非常仔细地询问和了解企业的生产情况和劳资关系情况，询问和了解企业的技术推广和管理方面的情况。习仲勋同志说，我们改革当中要学习借鉴这些先进的做法。老骥伏枥，志在千里。重新走进中南海办公的习仲勋，仍然保持着主政广东时的工作习惯，晚睡而早起。卫士们几乎每天都会在同一时刻看见习仲勋的身影出现在勤政殿的门口。有一次在中南海勤政殿，我向中央书记处汇报西藏工作，当时呢，耀邦同志主持，习仲勋同志等好几位领导同志都参加了。当时耀邦同志说啊，仲勋同志除了主持中央书记处日常工作外，现在组织干部、统战民族宗教工作和老师政策工作也都与请仲勋同志负责了。为什么呢？因为仲勋同志啊，公道正派，敢于坚持原则，敢于拨乱反正，所以就请他来管了。中共的十二大前后，中央书记处的一项重要工作，就是领导进行党和国家领导体制和干部制度改革的相关问题。十一届三中全会之后，伴随着刚刚起步的改革开放事业，中国共产党也进入了一个崭新的历史发展时期。要适应新形势、新任务，就要对领导体制和干部制度进行重大变革。正如邓小平在1980年8月的政治局扩大会议上所指出的那样，我们过去发生的各种错误，
固然与某些领导人的思想作风有关，但是组织制度、工作制度方面的问题更重要。主要的弊端就是官僚主义现象、权力过分集中的现象、家长制现象、干部领导职务终身制现象和形形色色的特权现象。党和国家领导体制改革的一项重要内容是机构改革。在这一时期，中央书记处多次召开会议，就中央和国家机关机构改革问题进行讨论并作出部署。1981年10月15日召开的中央书记处会议决定，这次中央和国家机关机构改革由胡耀邦等主持，中央直属机关与国务院机关机构改革工作分别由习仲勋、万里牵头。1982年1月底，中央书记处在讨论中央机关的精简问题时，进一步确定中直机关的精简由习仲勋总负责。这次中央机关机构改革的重要目的，就是精简机构，废除领导干部职务终身制，实现干部队伍的革命化、年轻化、知识化、专业化。机构改革无疑是一项极为复杂的系统工程，牵一发而动全身。为完成这项复杂而艰巨的任务，习仲勋全身心投入。他认真调查研究，努力摸清各个单位具体情况，然后进行分类指导，具体落实。对一些由于各种原因改革难度较大的部门，他也想方设法为他们解决实际问题。在那些日子里，他几乎每天都找各个部门的负责同志谈话，常常在办公室谈完话后，回到家中再与另一拨人接着谈话。随着中央和国家机关机构改革的顺利推进，全国省级机关机构改革也于1982年秋启动。受中共中央总书记胡耀邦和中央书记处的委托，习仲勋积极参与其中，对各省情况密集调研，多次约请一些省委领导班子成员开会，座谈机构改革和领导班子建设，努力推进这一进程。当时政治干部新老交替，加快干部队伍革命化、年轻化、知识化、专业化、市化建设之际，钟勋同志指出，对每个领导班子的调整都要走群众路线，充分发扬民主，广泛听取意见，上下反复温软，经过多次讨论才能定下来，才能形成各方面都能够都比较满意的新班子。为了适应机构改革和加快干部队伍建设的需要，中共中央书记处1983年4月14日通过决定，以后凡各省市自治区人大、政协副职配备的报告，不必再提交书记处讨论，由中央组织部报请习仲勋、胡启立同志批发。这是党中央对习仲勋等同志的充分信任，而在习仲勋看来，这也是一份巨大的责任。有正确的组织措施，工作认真扎实，能够改正或者解决的问题立即见诸行动，使广大党员和群众看到领导。1984年，
是习仲勋特别忙碌的一年。从年初开始，习仲勋与中央书记处其他几位领导同志一起，代表党中央、国务院，看望一些老同志和党外人士。春节前后集中看望一些德高望重的老同志、老朋友，已经成为他多年的工作惯例。这一年，习仲勋自己也年逾古稀，但他仍以一名老兵的壮志与情怀，为改革开放事业不知疲倦地东奔西走。三月，习仲勋作为中华人民共和国特使和中共中央代表，乘专机抵达几内亚首都科纳克里，参加几内亚总统杜尔的葬礼。五月，习仲勋陪同应邀来访的南共联盟中央委员会主席团主席马尔科维奇及其率领的代表团，在国内几大城市参观访问。十月，习仲勋率中国党政代表团前往阿尔及利亚首都阿尔及尔，参加阿尔及利亚发动武装革命30周年庆典活动。1984年早春，乍暖还寒的时节，邓小平视察深圳、厦门经济特区，并为经济特区题词。只有经历过那个年代的人，才能深刻理解邓小平这次视察及题词的重要意义。作为最早创建经济特区的领导人之一，习仲勋始终是改革开放事业的坚定的开拓者和支持者。在这一年的五四青年节纪念大会上，习仲勋代表中央向首都各界青年发表讲话。他在讲话中指出，在我国，由于长期封建社会的影响和千百年来小农经济的局限，使得保守的惰性相沿承袭，至今仍是我们民族传统道德中的消极因素。当我们进行改革时，必然会遇到种种阻碍。要改革，不但要同旧传统、旧体制、旧框框做斗争，还要同自己队伍里甚至自己身上的守旧思想做斗争。今天是我国的植树节，胡耀邦、邓小平、习仲勋、韦国清、方毅、杨尚昆、张廷发、姚依林。从南方视察归来的邓小平，在3月12日这天，与胡耀邦、习仲勋等率领中直机关工作人员，来到北京13陵水库，参加全民义务植树活动。这也是我国的第四个植树节。邓小平、胡耀邦、习仲勋带领人们种下的小树，如今已经蔚然成林，郁郁葱葱。中国的改革开放事业也一如他们当年所期望的那样，结出了累累硕果。10年树木，百年树人，造就和培养大批德才兼备、能够继往开来的年轻干部，在20世纪80年代的中国显得尤为迫切。1984年5月，习仲勋在先后到上海、浙江、江苏、山东，对3省1市的整党情况进行调研时，对当地的领导班子进行了认真考察。回京后，他在给中央书记处的报告中，专门就加强和充实各级新的领导班子、建立干部第三梯队的问题
提出了意见和建议。党的十一届三中全会以来，干部工作取得了重大的成就，但是在干部选拔任用中也还存在一些问题。特色表现是有些领导干部不遵守党的原则，违反组织人事纪律。中央对此十分重视，钟迅同志责成中央组织部就健全干部选拔任用制度，防止违纪行为的发生提出方案，报中央书记处审定。1986年1月底，中央向全党发出了中共中央关于严格按照党的原则选拔任用干部的通知。习仲勋在中央书记处分管干部工作，找干部谈话是他的经常性工作之一。20多年过去了，他谈过话的许多干部对当年谈话的内容和他对于干部的关切之情都还记忆犹新。86年初，这个习仲勋同志呢代表党中央呢找我谈话，希望能够接受中央的任命呢来担任这个文化部长。本来正处在写作的盛期，是吧，我希望呢我还是以写作为主。但是习仲勋同志呢他谈得很坚决，我认为他的态度也非常的开明。他表示你愿意写作是一个好事情，我们并不要求你啊说是担任了领导职务就不写作了。另外通过你的新的工作的岗位吧，你也可以为写作找到更多的就是资源。在勤政殿的那些岁月里，习仲勋作为负责中央书记处日常工作的书记之一，协助总书记胡耀邦处理了大量重要而繁杂的工作。习仲勋到中央书记处工作后，最早过问的事情之一是梅兰芳夫人与子女要求为梅兰芳先生的遗产落实政策的问题。京剧艺术大师梅兰芳是20世纪中国戏剧文化的杰出代表人物。1961年，梅兰芳先生逝世，国家为这位伟大的艺术家举行了隆重的葬礼。梅兰芳家人出于对政府的感激，提出可以将梅兰芳先生的遗物捐献一部分给国家。但当时操办此事时，有关部门却将梅先生的个人收藏悉数拉走。经历10年文革后，其中一些藏品不知下落。梅兰芳先生的夫人和子女为了追讨其中部分物品，给有关部门前后写了200余封信，却始终无人受理。后来一看报纸上登了习仲勋同志做书记处书记，哟，说那太好，咱们找他去说说去。习老跟我们商量说，要不然就用成立纪念馆筹备处，用纪念馆的名义去查找这些文物。但是他当时也安抚我婆婆了，老人家你不要太激动，让老太太不要难过啊，我一定负责，我一定给你弄，也给你个交代。所以今天这梅兰芳纪念馆成立，虽然里边那东西也没都找回来，但是如果没有习老的这个支持，那根本不可能。北京护国寺街9号这个安静的院落，现在已经成为海内外喜欢京剧、喜欢梅派艺术的人们流连忘返的地方。
在中央工作的六年多时间里，习仲勋经手处理的群众来信数以千计，在他的关心过问下，许多人的冤假错案得以彻底平反，许多人多年没有落实的政策得到落实。为忠实地记录这段历史，本片摄制组在中央有关部门的档案库中查阅了当年的一些档案。在习仲勋批示过的每一份文件材料背后，几乎都有一段曲折的故事。许多文件材料上还存有他与胡耀邦的共同批示。这些被永久保存的文献已经成为珍贵的国家档案，真实地向后人昭示着共和国这段拨乱反正的历史。20世纪80年代初，文艺创作出现了前所未有的活跃时期，但同时不同思想观点也产生激烈碰撞，常常有一些文艺作品引起热烈争议。习仲勋每次同文艺界同志和艺术家见面，总是强调对文艺创作应当允许争论，鼓励百花齐放。1981年12月，习仲勋在会见全国故事片电影创作会议代表时指出，电影是精神食粮，搞得好可以教育一代乃至几代群众，影响深远，这是几十万几千万也买不来的，而一部不好的电影也会带来一些消极因素，影响所及损失也不是几十万几千万能计算的。他要求中央有关部门采取制度性措施保证电影的创作质量。他还特意强调，一部影片有缺点不要紧，群众和专家都可以评论，任何一个领导人不要随随便便把一个影片给枪毙，这样不好。有缺点可以批评，批评和自我批评任何时候都是我们前进的动力。习仲勋在陕甘宁边区时，就与作家萧三、柳青、周而复、剧作家杨公瑜、诗人柯仲平、艾青、光未然等建立了深厚的友谊。在担任中央宣传部部长和政务院文化教育委员会副主任、党组书记时，又与美术界、电影界、戏剧界的许多艺术家成为知心朋友。他在80年代初，他的夫人呢，齐秦大姐，他们亲自到这个程砚秋的家里面，到这个徐慧生的家里面，到这个尚小云的家里面。亲自到他们家里去看我。在习仲勋漫长的革命生涯中，始终保持着一颗赤子之心，始终保持着对同志、对朋友真诚的关心与关爱，特别是对那些曾经在左的错误下长期遭受迫害
身心受到严重摧残的人，他总是希望能代表组织和个人，给他们送去更多的关怀。早在全国抗战爆发前，就奔赴陕北的著名女作家丁玲，从20世纪50年代就开始受到错误批判，并在颠沛流离中度过了20多个春秋。晚年丁玲不顾年老体弱，创办了大型文学刊物《中国》。在尚未摆脱各种禁锢的年代，这份刊物的创办遇到重重困难。最后，在习仲勋的帮助下，这些问题一一得到了解决。就在这份刊物正式出版后不久，丁玲突然病倒了。听闻这一消息的习仲勋迅速赶到医院，此时亲属和医院方面已经决定放弃抢救。但是下午2点多钟就是习老和齐心同志来看，看过之后确实习老非常难过，当时就缺那个就是一种滤血的那个机器，必须从香港进口，所以后来那个等于这个习老就指示让和301医院，所以后来就从香港进口了这个滤血器，所以丁玲同志的生命等于又多维持了差不多半个多月吧。丁玲逝世后，丁玲的丈夫陈明提出要为丁玲覆盖党旗，并对组织上拟定的丁玲生平提出了意见。习仲勋当即作出批示，同意丁玲覆盖党旗，生平按家属的意愿酌情修改。人民日报应全文发表，不应受1500字的限制。谈追悼会的时候，来那个仲勋同志就讲了，中央好像现在有规定，尽量是不开。他说不开追悼会，但是呢，对这个就是丁玲同志呢，我们可以盖党旗嘛。我说我认为党有义务给丁玲盖个党旗。当我后来我才知道习仲勋同志也是这个看法的时候，我也很感动。他说明呢，习仲勋同志啊，他在对待革命同志上，他有一种人情味儿，他有一种正义感。3月8日，首都各界妇女同在北京的27个国家的妇女朋友们欢聚一堂，庆祝38国际劳动妇女节。习仲勋副总理代表中国政府向各国妇女表示节日的祝贺。关心妇女儿童工作，关心下一代的健康成长，贯穿于习仲勋的一生。早在中共中央西北局工作时期，习仲勋就在讲话中指出，党的工作、政府工作、各种经济文化工作，同样也是为了妇女解放而工作。妇女工作是全党的工作，大家有责任。新中国成立后，习仲勋担任政务院和国务院秘书长、国务院副总理期间，就为全国妇联的发展建设做了许多工作，深得蔡畅、康克钦等老大姐信任。经历10年浩劫，全国妇联干部青黄不接，工作也面临许多困难。对此，习仲勋给予了极大的关心和支持。不晓得大事好事，统统跟他们的机器是分不开。你看我在妇联会是可以干出来，可以讲出来，妇女报、妇女杂志社、妇女旅行社，这些妇女学院，整个这些说得见、摸得着。
1981年，在全国中小学思想政治工作经验交流会上，习仲勋针对当时一些教育现象提出了自己的观点。他认为，对表现不好的孩子要善于引导，越是调皮的孩子，你越要热爱他，引导他，因为小孩子还不定型，学校不要搞什么快班慢班，快班的老师兴高采烈，学生也觉得他们好得不得了，慢班的老师灰溜溜，学生也觉得不光彩，这个不好。习仲勋在七届全国人大常委会副委员长任内主持通过的最后法律中，就有《中华人民共和国妇女儿童权益保护法》。通过这些小朋友们向你们的家庭、你们的妈妈、爸爸、哥哥、姐姐、弟弟、妹妹，还有嫂嫂啊，都问好，祝他们春节愉快啊！中共陕西延安地委延安地区行署负责同志昨天下午在北京人民大会堂向在延安学习生活战斗过的老同志汇报延安经济振兴的成就。万里、习仲勋、宋任穷、王任重在这次汇报会上，习仲勋听得很认真。离开陕北几十年，他一直惦记着那里的百姓，那里的山山水水。他在讲话中说，延安的同志讲了三条，第三条是种草种树，其实你应把第三条摆在第一条。中央领导大多去过延安，定的就是这个方针，只有种草种树才能改变陕北面貌。他勉励延安的干部群众发扬延安精神，搞改革开放，不等不靠不要，把延安经济发展起来，尊重人才，引进技术，发挥本地区的优势，为振兴延安经济努力奋斗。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习仲勋11月15号至22号到江西老区考察工作。作为陕甘边革命根据地的主要创建者和领导者之一，习仲勋对毛泽东、朱德等当年创建的井冈山革命根据地和中央苏区一直十分向往，但直到1985年冬天，因为工作考察，他才如愿踏上了这块红色的土地。多困难的群众在2-3年内解决温饱问题，5年内脱贫致富。他一路上啊就兴致勃勃的，我们说这一路啊要到井冈山走7-8个小时，你就休息一下吧。他说不，他我在路上啊要问问情况，要跟你们交谈交谈，因为前面呢在修路，凹凸不平，以后那个警车呢不时的鸣起警惕，两面红旗怎么飞动的指挥。他一看呢，他皱起了眉头，他就对我说，他路上这样不时的鸣警惕，又红旗两面开弓，这样会吓到群众的呀，这样把他们为了躲路掉到沟里去怎么办？他大路朝天，够着半边吗？他后面坐的是老爷啊，他少峰同志，我们是老爷吗？啊，我那时候心里啊很不安。以后呢，我就解释了一下，我前面在修路，啊，他修路也不能影响老百姓的行走啊。习仲勋的井冈山、兴国、瑞金之行，不仅是瞻仰革命旧址，同时也希望借此机会更进一步了解老区群众生活的真实情况。每个地区、县、乡村都要根据自己的实际，走进了一户农户家庭，我们一起跟他进去了。那个农户家呢，是一个会计，他把那个砖瓦房、那个厅堂打扫得干干净净，以当地的接待贵客的习惯
摆上了四个碟子。那个西老一走进去，他扭头就走了。我当时明白，可能这就是比较好的点心。后来呢，我一再跟他们讲，再不要就打招呼啊。西老愿意看什么地方就看什么地方，啊，走到哪个农夫家就哪个农夫家，这样呢，他才能看到实际的情况。因为西老一再讲了，啊，历届虚夸，历届弄虚作假。习仲勋特意让人找来袁文才和王佐烈士的后代，他对当地领导同志说，袁文才和王佐对创建井冈山革命根据地有很大的功劳，你们应该好好对待他们的子女。习仲勋首长来井冈山的时候，我父亲当时在宾馆参加了接见，他对我们这个烈士的后代非常关心，也要求多次交代过省里面领导要对烈士后代那个关照，解决了一些实际问题。习仲勋在井冈山和瑞金仔细参观每一个革命旧址和纪念馆，向党史工作者深入了解井冈山革命根据地和中央苏区的斗争历史。本台记者报道，政协第五次全国文史资料工作会议今天在北京闭幕。1986年3月，中国共产党组织史资料编纂工作座谈会在北京召开。习仲勋接见会议代表时指出，党的组织史资料编纂这件事情要办好，历史大事要搞准确，要加强组织和领导。作为一名革命斗争经历丰富的老共产党员，习仲勋高度重视党史工作在党的工作大局中的重要地位。他生前不止一次谈到，比起个人回忆录，他更关心写一部真实的党史。习仲勋曾两次担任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常务委员会副委员长，第一次是1980年9月，习仲勋被补选为第五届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常务委员会副委员长，后兼任法制工作委员会主任。1988年4月，习仲勋再次当选为第七届全国人民代表大会常务委员会副委员长兼内务司法委员会主任委员。在全国人大工作期间，习仲勋亲自主持多部法律条例的审议，参加了全国人大与外国议会间的交往活动，为坚持和完善人民代表大会制度，加强民主法治建设做了大量工作。本台记者报道，今天上午，1982年12月4日，习仲勋主持五届全国人大第五次会议，通过了新修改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这就是我国现行的宪法。30多年来的发展历程充分证明，这是一部符合中国国情、展现时代特征的好宪法。习仲勋是五届人大常委会副委员长，同时又兼任法制委员会主任委员，为推进现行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的修改、通过与实施，做出了重要贡献。为中华人民共和国国歌。现在宣布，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已由本次会议通过。
对国家行政、审判和检察机关进行监督，是宪法赋予各级人民代表大会的一项重要职责。习仲勋为建立健全人民代表大会监督机制，付出了辛勤劳动。上世纪八十年代中期，辽宁台安县有三位律师，因为替一件刑事案件做辩护，被有关部门以包庇犯罪为由同时逮捕。律师今后还有没有工作的权利、辩护的权利、律师自身的合法权益该如何保障？这些问题最终被反映到全国人大常委会，引起习仲勋和全国人大常委会对此案的高度重视。在全国人大常委会的监督和干预下，三位律师无罪释放。为此，《人民日报》在头版对此案进行了报道，并发表了评论员文章。仲勋同志这找我谈话，他一定要迅速见报啊。当时呢，这个我们起草了新闻稿，第三天就开人民代表大会了。我漏夜打电话跟人民日报的总编，我说呢，委员长有指示，在开人民代表大会期间一定要见报，最好是头版头条。所以呢，仲勋同志的这个对革命建设是贡献是多方面的，但是呢，就法治建设来说也是非常突出的。习仲勋、乔石、吴学谦等来到通县台湖乡玉府上营村。这是新闻联播播出的一条新闻，录制于1986年2月5日，再过三天就是农历丙寅年的春节。尽管这已经是27年前的一段画面，但习仲勋的音容笑貌却依然那样生动。他对广大群众，包括港澳台同胞和海外侨胞真心实意的关爱，仍然能打动今天的许多人。在习仲勋的一生中，这样的场景数不胜数。那些白人呢？你看，光是带着个信，给你背。有这我就说了，没法说了，我的心里了。我们一边看看您，您说吧，你还没打，您到这干嘛来了？这大岁数，这么冷的天，哎呀，我真有点心过不去。87年的时候，关那个台风，关台风的时候呢，有1500多艘这个台湾的渔船，台湾的渔船就到了，在我们到了福建还是浙江啊，就避风，刚刚避风。但是那个时候我们就是规定，就是渔船是不能上岸的。但不能上岸以后呢，我们在接待工作中间呢，就有些那个不够的地方，比如说不能及时补水呀，另外他有病了以后也不能及时的那个就医呀，等等，就有些意见。有些意见出来以后，这个习老就看到这个反应以后啊，他马上就有个批示，他说这个也是批给这个民副同志的，他这几点都要进行改进。这张照片，1987年2月14日，摄于深圳南岭村。这是习仲勋1978年第一次来深圳时就到过的一个村庄。这个当年偷渡外逃最严重的贫困村庄，如今是深圳最富裕的村庄之一。南岭村人从来没有忘记习仲勋对这里的真诚关怀。当时下了车以后啊，他就和我打招呼，我说，你就把你村里情况汇报一下。我就说啊，我发现他讲，现在改革开放了，
我们村民呐、啊，他们都向我反映，好像呢发了一个梦一样，想都想不到啊，有今天的好日子，所以他非常亲民，啊，非常啊愿意和老百姓啊谈心交朋友啊，我觉得啊，他这个人就是啊，啊就是心里面呐、啊。想造的啊，观造的都是伪造老百姓。习仲勋这次到广东是他重回中央工作后第一次踏上岭南的土地。1980年12月离开广东时，习仲勋很认真地表态，5年之内不到广东来，让继任的领导同志放手工作。阔别整整6年之后，习仲勋返回曾经主政的广东，在一个月多一点的时间里，先后走访了20多个县市。让习仲勋感触最深的，还是深圳、珠海两个经济特区。他在写给中央的报告中，抑制不住激动的心情，赞扬说：“深圳、珠海两个特区的建设，出乎意料的好。实践证明，党中央和小平同志的决策，是完全正确的。”20世纪90年代，习仲勋离开党和国家领导岗位后，在深圳休养，但他依然关心着国家大事，关心着人民群众的幸福安康。他还多次委托夫人齐心和子女代表他到陕甘革命老区看望和慰问那里的群众。长征接力有来人，满目青山惜照明，这是叶剑英晚年写下的诗句，也是习仲勋十分喜欢的诗句。习仲勋对以江泽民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非常信赖和支持，江泽民同志也一直关心习仲勋晚年的生活与健康，经常与习仲勋互致问候，多次在深圳看望习仲勋。胡锦涛同志对离职休养的习仲勋也十分关切，曾专程到深圳看望习仲勋。在新中国50周年大庆的日子里，胡锦涛同志又一次看望了习仲勋。习仲勋热情支持胡锦涛同志工作，并对他寄予厚望。这些珍贵画面温馨而感人，习仲勋的音容笑貌永远留在人们的记忆里。晚年在深圳休养的习仲勋带领身边工作的同志在院子里种下了这棵榕树，当年的小树如今已是根深叶茂，郁郁葱葱。他身后这块曾经荒芜的土地上早已繁花似锦，高楼林立。经略西北，安定边疆，护送班禅大师回藏，苦心争取昂拉千户，一生重视民族宗教统战工作。新中国成立50周年，习仲勋殷切寄语：人民就是江山，江山就是人民。6集文献纪录片《习仲勋》第6集《海纳百川》。